来，股东们哈，我们又要有线下领养活动了。最近我们线下领养活动比较频繁，因为要到冬天了，我们要把更多的小猫领养出去，不然一过冬的话，可能就要有一半的小猫挺不过冬天。所以我们要在下雪之前多抓小猫，多给它们去找家，让它们过上荣华富贵的生活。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一次领养活动的小猫哈，这个秃子，它掉在了狮子猫小区的土坡井里面，被我给救了出来。这么脏啊，嘴这么脏，假装绅士。猫德至少要给它扣掉20分啊！只凶不咬人，看着很凶，但是呢很可爱。这是狮子猫的后代哈，这一只刚才用来打窝的也是狮子猫的后代。最近狮子猫小区又生了几十只小猫，我们狮子猫的系列又要更新了哈。狮子猫的第3季，狮子猫家族大战，这是它的子孙，已经被我给抓来了啊。这也是狮子猫的后代，这是狮子猫的虫孙，也非常漂亮，非常好看。我这个拍摄技术拍不出它的颜值，它其实要比那个视频里面要好看很多很多，所以想要领养它的话，直接冲，又是骂人，颜值就决定它的分数。来，那没办法，我们领养人挑选小猫的话，有的时候他就看颜值。看这个也是非常可爱啊，它只骂人不咬人，喜欢被骂的可以领养这个哈，圆头圆脑的也非常可爱，圆梨花，这个长大之后一定非常漂亮，然后也不打人，也不凶人，也不骂人。猫德满分，然后颜值呢，100，走吧。这还有一只漂亮的小三花，长得非常可爱，猫德也是满分的，可惜的是已经被人给预定了，所以你闪开。这只它一窝的小奶牛，也是猫德满分的哈，也是可以领养的。你看看这个表情是不是啊？多么的清澈、单纯，是吧？愚蠢，养这种小猫多好玩呀！你会感觉你有智商优势的。好了，这还有2只，这2只是2只梨花，一个是梨白，一个呢是纯梨花，胆子有点小，但是呢性格还是不错的啊。它们只是胆子小而已，并不打人，也不骂人，是吧？在我这只要经过我这猫的教育的小猫，它们是绝对是能动嘴的，绝对不动手哈。当然了，我们也可以满足不同领养人的癖好。如果你是一个 M 向的人，不只局限于被骂，还希望被打的话，可以考虑他们2个。你看这多带劲，是吧 ？M 向的人，受虐倾向的人，可以考虑他2个，颜值又高，是吧？动手又狠，绝对带劲。想要领养的，直接冲他们。这还有一只小橘子，是吧？你看长得多甜，一看就长得很甜，长得太甜了。这种领养的话，就是你如果说没有特殊的癖好的话，又想安稳的养一只小猫的话，就养这种就行了。但是呢，缺点就是没啥意思，它只是长得好看，只是长得漂亮，是吧？叫的也很好听。这还有一只纯黑的小猫，是在2个月之前，济南下了10几天大雨的时候我们救来的哈。当时它被困在一个墙缝里面，淋雨淋了好几天，被我们给救了上来。当时还很小哈，就一点点喂奶给喂大的，现在也可以领养了。还有这个小猫哈，这个小猫是个小烧猫，它比较会哈，很会勾搭人。给他个手绢，站在门口，他能给我揽10个客。我们这次领养活动的时间是12月7号下午2点到5点半，地点是在山东淄博张店淄博商厦中心店6楼，欢迎股东们来领养。当然这一只呢是给大家看一看，不领养的哈。如果想要领养的话，一定要拍一个家里的封窗视频，我们有个硬性的要求，就是家里面一定要金刚网封窗。欢迎股东们来我们的领养活动现场，如果你没有领养需求的话，也可以来玩，我们给大家准备了很多好玩的游戏，还有很多的礼品。我们12月7号淄博见。